大家好，我现在坐在尔湾的一个全新的小独栋别墅的客厅里，即将带大家感受一下这个130万但是可以步行去学校、公园、泳池、会所的房子。大家好，我是在尔湾做房产的 Chris 刘。接下来呢，我手指的方向就是小学和初中，而在房子的这一侧呢，就是公园、泳池，而在这个公园、泳池的左边不远就是他的高中。你需要开车接孩子上学和放学，或者带孩子去公园、泳池吗？这里呢都不需要，完全都是可以步行的。现在呢，我们看到这个是一楼宽大的一个客厅，刚才我就是坐在这里休息。客厅和厨房都在一楼，是很受欢迎的一种户型。当我们进门的时候呢，右手边有一个小餐厅，刚才休息的地方是他的客厅，并且呢这里是他的一个厨房，并且有一个大的岛台。在这边呢是一个侧院，在尔湾呢，大部分房子的侧院都不大，因为大家都会用公共的空间，比如说社区里面的泳池、会所。这边呢是一个两车位的标准车库，从这里进家的。然后在车库的旁边呢有一扇门可以挂衣服，再往里面走呢就是它的一个卫生间。这个呢就是整个一楼的一个结构。现在呢咱们准备上到二楼去。二楼呢，首先上来之后呢，我们会看到在二楼还有额外的一个客厅，这个配置就很舒服了。当家里来的客人之后呢，楼上楼下互不打扰。在客厅的旁边呢，这里就是非常宽大的主卧，并且呢带了一个阳台。整个房子呢是双阳台的，这个是第一个。这个是主卧的一个卫生间，配备齐全的，有占浴双水盆的一个设计。而且呢，它这个阳台呢不是那种装饰性的阳台，是真正可以出去的。当我们出去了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在阳台上喝茶，跟家里人聊聊天，或者是在这儿呼吸呼吸新鲜的空气，都是不错的选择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看它另一个设计，就是当我们穿过这个主卧，穿过这个客厅，我们就到达了另一边的两个次卧。这样呢，次卧和主卧之间是互不打扰的一个设计。这两个次卧的面积都不错，而且都有这种大窗。在次卧的旁边呢，这个就是洗衣房，可以并排式的放这种洗衣机和烘干机。这边呢就是它另外一个次卧，同样是有这种大窗户的设计，为了增加采光，上面还有一个小的一个窗户。在这个次卧的旁边呢，就是这两个次卧共用的一个卫生间，双水盆、浴缸、占浴的一个设计。现在呢我们往三楼走，三楼这个很舒服，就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室内加室外的一个空间。你在这个地方呢可以看个电影，当一个电影院，这个其实是第三个客厅。当我们打开这个门之后，会看到一个超级超级大的一个阳台。这样呢，这一整层室内室外的空间都融为一体，这个可以做非常多的事情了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很舒服的一个设计。而且呢，像这种室内室外的空间会比院子更具有私密性。我也要试一试坐在这里看看是什么感觉。住在这里呢，每天步行送孩子上学，放了学之后可以去小区的泳池或者是公园玩，回到家也有足够的活动空间。你喜欢这样的房子吗？更多的问题可以看我的朋友圈或者单独来问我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谢谢。